惠子出生在一个寿司世家，但她无论怎么练习，做出来的寿司都无法让父亲满意。父亲嫌弃她无法消磨的女性气息会影响料理的味道，让惠子难过的离家出走。她来到一家以寿司闻名的温泉旅馆打工，第一天就被同事捉弄出尽洋相。还好曾经当过主厨的泽田先生一直鼓励她，让她振作。这时似乎有什么危险正悄悄逼近这间旅馆，一位籍籍无名的乞丐轻轻松松用一条鱿鱼杀死了一对打翻他寿司的情侣，并想对旅馆的人发起进攻，而旅馆里也正上演一场腥风血雨。惠子堂而皇之地指出主厨三流的寿司技术，顺便讽刺了不懂装懂的星耀研究部贵客，让大家恼羞成怒，想教训他的多嘴。只有一位叫野坂的先生和他的想法不谋而合，几个人群攻不成，社长秘书竟持刀想对他除之而后快。社长正要惩罚野坂的胳膊肘往外拐，自己却被人扼住了喉咙。众人定睛一看，正是那位行为古怪的乞丐。乞丐本是新药研究部的科学家，奉社长命令研究起死回生药，但药具有让复活的生命体发狂的副作用，社长便让他背锅，害他落到今天这般田地。旅馆老板攻其不备，从背后一枪解决了乞丐，得救的社长继续和下属们纸醉金迷。不甘心就此结束的乞丐把药注射给那条鱿鱼，让它毁灭人类。于是鱿鱼将发狂的病毒传染给摆盘待用的寿司，寿司开始疯狂地啃噬人类。其中被海鲜寿司干不起的鸡蛋寿司被赋予了善良的一面，在秘书被寿司们咬破了脑袋血溅当场后，鸡蛋寿司碰巧遇见了惠子，并与他结盟。惠子赶去救还在醉生梦死的社长等人，但他们已经被死亡寿司波及，一行人和寿司大军互相厮杀。野坂和社长逃跑中遇到了侥幸未死的乞丐，乞丐服下了病毒寿司，重生成了尾鱼大魔王。野坂趁机摆脱社长向自己升迁，随后社长被尾鱼魔一刀砍断了脑袋。另一边，惠子带着生还者准备逃离旅馆，他们发现寿司在进行交配，分娩了更多小寿司，且被咬过的人类会变成寿司僵尸。泽田带着惠子躲进自己的旧仓库，遇见了泰然自若还在吃泡面的野坂，但野坂不知道里头早就混进了寿司病毒，他机关算尽，最终害了自己。泽田偶然间发现自己可以用声波让死亡寿司失去行动能力，他和惠子背水一战。最后鸡蛋寿司为了保护惠子不幸牺牲了，惠子孤注一掷击败了尾鱼魔，旅馆重新恢复了太平。惠子回到父亲的寿司店，父亲发觉他成长了许多，倍感欣慰，相信坚强的惠子今后一定能做出完美的寿司料理。